永远会被学生时代的纯粹所打动。一起去吧，更好的未来。高考结束了，我想对他说，吴一婷，把你的高考卷拿出来，让我抄一遍吧，我还跟你一起继续加油，好吗？好。妥妥的现实版张万森。不得不承认，无可取代的认真。哦，或许每个人最简单的眼神，也勾住我心里的魂。即将各奔东西的前后桌，互赠诗词表心意。之间有分开的难过，也有遇知音的喜悦。离歌骤，催人瘦，一别此后，堪说休。谁安迁难自宽，一台清案，半片信笺。欢，欢，欢。今当别，西南安。相聚无期，何言欢？叹叹。暗恋就像一个人的兵荒马乱。我见过他，但是他没有见过我。在我高一刚入学的时候，我就听说了关于学长的传说。后来在月考红榜上看见你的名字，我很惊讶。我开始默默地把你当成我的一个学习目标，总觉得要想接近你一点，成绩也得接近你。就这样，每次考试我都进步一点点。这次期中考试，我又进步了。高三458分的卢雨龙同学。一个默默支持你并以你为榜样的人正在变得越来越优秀，我也会不断努力，总有一天我会优秀到让你来认识我。打打闹闹的感情才最难忘。你们不懂怜香惜玉，怜香惜玉是对女孩子。哦，别人在学校那是必须的，我在学校那叫义务。我打他怎么了？我这为民除害呀。一辈子都难忘这句表白。所以不要听我说了，我再不继续了。我是你扣的，你不要操这么大呀。哎，我要听我的数学老师，谢谢你让我读数学课了，让数学课老师让我很威风。最后，我对我班里的同学说，唐山，我喜欢你。还记得同桌的你吗？不好看吗？你俩认真那个假的。不好看，真的，真不好看。直交，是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。